人不能为名利来伤害自己的生命。健康是人的财富。想一想，你们每一个人都要健康。在一个课堂上，老师问同学们：鸟是怎么飞起来的？大家异口同声地说：翅膀。鸟光靠翅膀就能飞吗？老师问。学生们想，如果鸟不靠翅膀，难道还需要别的什么来飞吗？老师说，同学们，鸟飞起来，如果空气没有，鸟光有翅膀是不能飞的，因为空气是鸟扇动的翅膀，在空气产生气流，载起鸟的身体。如果鸟的四周没有空气，就是鸟的翅膀再大，它也是无法飞起来的。老师从鸟的飞翔说到的人生。同学们，如果哪一天你们有美好的想象和志愿，你们想在人生飞起来的时候，你们要记住，让你们飞起来的并不是你们自己的翅膀，更重要的是你们周围的人和周围的环境的帮助啊！所以，有大气的人是一种糊涂，实际上这种糊涂就是难得糊涂。我们需要帮助别人。人老了，但是要有一颗璀璨的心，不老。要让这颗心战胜小我，成全大我。低调做事，低调做人，宠辱不惊，戒骄戒躁啊！